天的浪哦，那个等一下，风向不对。你觉得今天浪怎么样？我觉得不对劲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Stupid Bar， 全台湾最智障的酒吧。我是 Brandon， 特别来宾酒黑。嗨。我们今天特别计划呢，我们拉到了海边，今天就来示范没有开瓶器三种开瓶的方式，一一为大家介绍。首先呢，我们会用 Boston 来开瓶，因为我本身是调酒师，所以随身携带一个 Boston 啊，很合理吧？很合情合理。好，我来怎么开呢？这是用杠杆原理，你的食指啊，看好，你都要示范了，食指抠住，然后呢， Boston 呢？拉过去，哎，然后这样就开了，哎 ，Cheers！ 刚才教学，我相信大家都看得很清楚，尤其我旁边这位酒 hand， 现在呢，我让他来示范，食指啊哈，对，食指，然后扣住，往内扣，三，一二三，放弃，好。好，谢谢啊，没超难，谁会随身带一个这个啊？谁会随身带的？讲到重点了啊、哦，所以呢，没关系，我们教下一个阶段，教下一个阶段，打火机，大家应该手上都会有打火机，没有的话，身旁抽烟的人一定有打火机。那怎么样呢？一样用刚刚的杠杆原理啊、哦，这个呢，手指、食指一样在这里，然后一样把这个扣进去啊、哦，闭着扣，好、哦，这样子有没有？一个三角，然后啊、哦，然后我要开喽。哦，好痛！会不会流血？有流血吗？好喝，没有，很帅。那教大家第三种方法，瓶跟瓶如何对开呢？哎，这个很简单，这个只要呢把它扣住，然后用你的两只手，哦，两只手把它夹住，然后敲一下。等一下怎么下去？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导演，再一次。对，平对平哦，然后剥下去，会不会破啊？它就会这样抠出来，不会，不会。你看啊，三，一二三，那得怎么看？刚这边没有出力了，我这边出力就没问题了。再一次，再平对平扣住哦，然后这两只手要出力哦，哈、哦，哎嘿，好了，这是我在网路上看到的学的。It's pressing against that cap. Got it. 呼吁大家带开瓶器，其实就没事了，开瓶器就好了。谢谢 Stupid Bar， 下回见，拜拜，拜拜。